是啊，市政媒体人周玉蔻今日爆料，消防局和双和医院的横向录音档，说内容发现消防局其实很认真在联络，但是恩恩爸爸听到之后觉得说这个是打脸卫生局，不是卫生局没有接电话，而是根本找不到人，也没有专线。请教市府这方面的回应是？我们相关的资料跟录音档已经交给司法单位，让公正的司法单位来厘清事实，来还原证明我们消防同仁的清白跟尊严。那市长昨天受访谈到说，今年是市政的最后一年，很多政见还没实现，是不是就暗示说准备宣布下一步要怎么做？市长就是扮演现在的角色，现在的角色，现在的工作就是市长。啊，市长的任期当然今年是最后一年，所以在三年多前跟新北市民承诺的政见，我一定要全力以赴。只要我能够做完政见，这些理想就是不要忘了对选民的一个工作上的一个承诺的表现，所以我要更尽心尽力，在最后这几个月好好的把市政建设一一的能做到的，我一定要想办法全力完成。